来杯冰红茶，比你个鬼啊！那是长岛冰茶。可是，在网上看到你们新招的那个 Smiling 被阿泰给打爆了。我才没有被打爆，我很强的。我是不是要去给替补当替补了？你们不能把我在替补席上，我就输了一场而已。我不想去干饮水机。酒精有可能让你暂时忘却忧愁，然而我们却不会。他们爱说什么就说什么。我们做好自己不就好了？哎，简阳，你根本就不了解我，你根本就不知道我在意的是什么。我在意的从来不是网上那些人说了什么，我是不喜欢拖累队友的自己。我们作为他的队友，这种时候一定要去理解他。玉小姐，对于我来说是一种信仰，要赢的决心，建立新的信仰怎么样 ？Smiling 小姐姐，是时候要起来面对了。小姐姐，你哪位啊？早啊，瑞哥。早。你昨晚的表演很精彩。小女朋友挺能折腾啊！闭嘴，把她嘴巴弄开。来，张嘴。啊！来，吃药。啊！不要手啊你！喝水，来喝水。
为师的酸奶呢？昨晚睡觉前还有五六罐呢。哎呀，干嘛？你这是在干什么？思考人生。思考人生？从哪一个开始啊？让我猜一下。从，你出生前一秒，还是大约在15个小时前你喝第一杯长岛冰茶开始？我猜是后者，因为后者的内容已经丰富到可以让你思考很久了。队长，我昨晚是不是做了很多出格的事儿？出格？不会啊，出什么格？你指哪个？你指的是看见了我弟，吓得以为是看见我的鬼魂，还是一把鼻涕一把泪的说着自己很强，不能当替补，当了替补就失去了全世界了，说着说着还唱起了虫儿飞。对了，我劝你一句啊，以后你真的不要再唱歌了，因为你真的把儿歌唱成了鬼歌。哦，你还把擤鼻涕的纸巾一个个强行塞给队友，然后说这是鉴别礼，不许不收，不收你就抱着他哇哇大哭，最后还去舔你猫的毛，然后呢，含住你猫的耳朵，几个人都拉不开，最后还咬人。实不相瞒，为师早起就是为了去打狂犬疫苗。所以，吃药了吗？什么药？醒酒药啊，放在你门口，你这疯病不吃药怎么才能好？哎，别说了，别说了，我知道错了。谁知道那个饮料里面有酒精？有酒精叫什么长岛冰茶？因为老婆饼里面没有老婆。松鼠桂鱼里面没有松鼠，雷峰塔里面没有雷锋啊，所以长岛冰茶当然也不是茶，土暴躁。还有，你穿个睡衣下来像什么话？你戴这个面具想干嘛？想吓死我们好杀人灭口吗？面具能不能不摘？你戴这个干嘛？丢人！哇，你还知道丢人？昨天让我们好好数你的鼻涕纸时，你不是这样说的。我不听，我不听，我不听！还不滚身去换衣服，他们要醒了。昨天在酒吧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我断片了。别的都不重要，你只需要记得，是成哥他呀，当着你前男友的面把你背走的就行了。前男友？简阳也来了。都怪哀家那个傻，非要打电话把他叫。老婆，你说谁傻呢？哎，谁在？有情况，瑶瑶，我们复合吧。瑶瑶，你回基地了吗？你人呢？贺六姐早上起来会头痛，记得多喝热水。全都是好吃的，给什么吃的？哎，小姐姐，这么早起来和成哥双排啊？战绩怎么样啊？好了，胖哥。哎，怎么是你？陆月，你怎么回来了？我回来了。咋了？怎么？我只是被禁赛，又不是退役，你们这么惊讶干什么？成哥，小瑞和明神呢？他们知道吗？昨晚我们一起碰上的，我去找明神。